May I have a look? You just want to see them. 17岁妙龄才女爱上中年大叔，纸醉金迷的生活逐渐让她迷失了自我，甚至要心甘情愿的献身，却没想大叔起身为她穿好了衣服，而这彬彬有礼的绅士风度令她更加为之着迷。殊不知这一切只是猎手营造出来的假象。女孩名叫朱莉，典型的别人家孩子，在老师眼中她是成绩优异的尖子生，在父母眼中她是刻苦努力的乖孩子，在同学眼中她是多才多艺的完美好友。一手优雅的大提琴更是使她的魅力更上一层楼，吸引了无数男孩的目光。但身为学校里唯一牛津大学候选人的朱莉，她十分清楚自己想要的是什么，并没因此盲目陷入爱河。伦敦的大雨说下就下，雨中的朱莉略显狼狈，一辆限量款汽车停在了她的面前。 Look, if you had any sense, you wouldn't take a lift from a strange man, but I'm a music lover and I'm worried about your cello, so what I propose is you put it in my car and walk alongside me. 大叔风趣幽默的搭讪方式，成功逗笑了涉世未深的朱莉，更是掏钱当作押金，将大提琴放进了车内躲雨。风趣幽默的话语与令人舒适的距离把控，将成熟男人的儒雅绅士展现得淋漓尽致。在惬意的交谈中，朱莉不知不觉地便搭上了豪车，而大卫看似无意的查看时间，成功让朱莉看到了他腕上的名表，连他都未发觉，自己脸上的笑容愈发灿烂。情窦初开的女孩以为遇见了真命天子，殊不知这是顶级猎人布下甜蜜的陷阱。自这天起，家门口的浪漫鲜花以及街角不经意的偶遇，在朱莉眼中变得顺理成章，如同所有懵懂少女一样，她期待着这样的浪漫。大卫邀她一同去看音乐会，朱莉的父亲本不同意，可在见到大卫后，一向蛮横专制的父亲也被他的风趣谈吐所折服，而母亲更是对他喜爱有加，愉快地同意了朱莉晚归。就这样，猎人在两人的眼皮底下带走了猎物。音乐会上，朱莉认识了大卫的发小及其女友海伦，望着海伦华丽又昂贵的衣裳，朱莉的言语中充满了羡慕。朱莉的心瞬间便躁动了起来，远远地瞟了一眼大卫，但此时的她还没完全被欲望蒙蔽双眼，很快便抑制住了内心的渴望。听完音乐会后，他们又去了高级餐厅。朱莉朴素的衣着与稚嫩的素脸在这里显得格格不入，而周围高雅纸醉金迷的氛围令她沉醉其中，逐渐侵蚀着她那颗纯粹的内心。在听闻朱莉喜爱艺术品时，大卫邀请她一同参加近期的拍卖会，可朱莉遗憾表示周五自己还要上课。而望着周围的灯红酒绿以及同伴们期待的眼神，朱莉终是鬼使神差地答应了下来。被大卫送回家时已是0点，过了规定的11点，可母亲并没因此责备她，反而在清洗着厨房的琐碎。当平凡琐碎的生活与高奢华丽的生活发生碰撞，那种强烈的对比与冲击给尚且懵懂的朱莉造成了极大的冲击。 How was your evening? Best night of my life. 周五那天，朱莉翘课离开了学校。神秘的拍卖会显然比沉闷的课本更加令人向往。有大卫站在身后，他兴奋地喊出一个又一个天文数字，而这挥金如土的姿态带给了他前所未有刺激感，让朱莉一度忘却了自己平凡的家境。她跟同学炫耀着近日里精彩的生活，在他们羡慕的目光中，朱莉收获了比考第1名，更令她满足的优越感，而成绩也在提醒着她，牛津越来越远，曾经全校的希望，此刻已堕落位了。在及格线徘徊的普通学生，母亲想要给他报补习班，可父亲却认为那种按小时收费的课程开销比烧钱还快，父母因此大吵一架。而朱莉却不以为意，未经历风雨孩子又怎知道父母挣钱的不易？她依旧每天与大卫待在一起，任由纸醉金迷的生活侵蚀自己的内心。这天晚上，大卫突然到访，在朱莉父亲面前营造了一副完美成功人士的模样，吹嘘自己认识诸多牛津教授，正好可以带朱莉去认识一下。父亲认为这是个机会，但朱莉清楚大卫从未读过大学，不可能与那些名校教授产生交集。可他并没揭穿，反而迷醉地望着与父母侃侃而谈的大卫。 I'd love to meet him. 就这样，朱莉获得了父母的首肯，猎人再次将猎物骗到了手中。而这次猎人有了充足的时间，在海伦的精心打扮之下，此时的朱莉卸下少女的稚嫩，多了几分知性优雅，看得大卫与发小十分惊异。在牛津大学的小酒馆里，海伦嘲笑着大学生灰头土脸的外表，还劝朱莉千万别变成他们那样，谈吐间透露着对学习深深不屑。为了蒙蔽朱莉的父母，大卫以牛津教授的名义给他的书签名，而朱莉对此丝毫没有介意。晚上他们开了同一房间，朱莉显得很拘谨，而大卫脸上充满了期待。 I'm a virgin. And I want to stay that way until I'm 17. I think that's good. I think that's right. 他希望自己的猎物能全身心毫不保留地交出自己，于是绅士地为他穿好衣服，
这份温柔让朱莉觉得眼前的男人值得自己托付一生，暧昧的关系也在这晚变成了情侣。次日，朱莉看到大卫和发小从他人家中骗走了一幅画，看着身边的名画，她的眼中噙满了泪水，意识到大卫所做的勾当是从无知的人那里低价收购藏品，再高价转卖给上流社会的富豪。朱莉首次从大卫完美的人设身上看到了狡诈奸恶的一面，回想之前花过的这些不干净的钱，她的内心泛起一阵恶心，准备离开这里。可她不知自己早已成了大卫手中待宰的羔羊。 If you don't like it, I'll understand, and you can go back to Twickenham and listen to the home service and do your Latin homework. But these weekends and the restaurants and the concerts, they don't grow on trees. 这短短的几句话，瞬间便瓦解了朱莉那猛然爆发的圣母心。由俭入奢易，由奢入俭难，已经适应纸醉金迷生活的朱莉，又怎会放弃如今精彩的生活？回家后，朱莉向父亲炫耀着牛津教授的签名。大卫在父母心中已然成为贵人，而校长看到朱莉一落千丈的成绩，苦口婆心地劝说她不应在这个年纪沉浸物质与享乐中迷失自我。你想要的一切都可以通过自己的双手努力获得。但显然，此时的朱莉一句也听不进去。生日那天，大卫带来了满满一怀抱的礼物，父母更是对他的到来表示强烈欢迎。在听闻大卫要带朱莉去巴黎庆生，父亲更是欣喜地答应了下来。很快，朱莉要去巴黎旅游的事在同学间传开，大家纷纷找上他代购奢侈品。老师也听说了这事。 You can do anything you want, you know that. You're clever and you're pretty. Is your boyfriend interested in cover, Jenny? I'm not quite sure what you're trying to tell me. I'm telling you to go to Oxford no matter what. Because if you don't, you'll break my heart. 不知不觉间，朱莉已然将牛津抛之脑后，在她那已然偏离的认知体系中，获得学位似乎也并无太多实质意义。即便拥有了那份荣耀，最终也不过是如老师一般，在小小的一方天地里教书育人罢了。而此刻的她，已然收获了自己渴望得到的一切，又何苦再去投身于那令人倍感压力的考试之中？她全然沉浸在当下所拥有的满足感里，曾经对学术之路的那份热爱与向往，已消散于无形。巴黎的繁华与浪漫随处可见，朱莉的虚荣心在大卫精心布置的甜蜜陷阱中得到了极大的满足。在这醉人的美景面前，她沉醉其中，心中的烦忧与家庭的琐碎也渐渐地被那余晖所散发的温暖悄然融化消散在空气中，留下的只有独属于二人的浪漫世界。至此，猎人完美俘获了才女全部身心。回到学校，送给老师的香水让朱莉变得底气十足。然而面对这份礼物，老师却是不屑一顾。 If I took it, I feel I would be betraying both of us. 之后，朱莉依旧辗转于上流阶层之中，在以此载歌载舞的享乐后，大卫突然向朱莉发出求婚。女孩没想到自己还未毕业就要嫁人，紧张地回家询问父母意见。令她惊讶的是，在得知结婚对象是大卫后，父亲竟是强烈的赞同，直言嫁给大卫就不必再去牛津了。此时，仅仅在他们生活中出现了1年的大卫，却以一种近乎碾压的绝对姿态，轻而易举的就将三人历经18年殷切考取牛津的期望狠狠碾碎了。 You just send me prowling around nightclubs. It would have been less trouble and I might have had more fun. I don't know about nightclubs. I know about education. He wouldn't want you if you were thick, now would he? 朱莉欣然答应了求婚，她毫不掩饰的在课堂上展示自己的钻戒。老师对女孩的选择表示遗憾，校长也觉得不可思议。他告诉朱莉，完成学业后再结婚也不迟，那时人生将会多一份选择。而朱莉却坚定地认为，自己已经得到了渴望的一切，与其浪费时间于枯燥的学习上，不如尽情享受外面精彩的人生。就这样，朱莉选择了辍学，与昔日的伙伴从此分道扬镳。订婚的日子即将来临，在去一家高档餐厅的路上，朱莉发现大卫车厢里来信的署名竟是大卫夫妇，并且收件地址离自己家很近。这一刻，朱莉恍然醒悟，她曾经以为的偶遇都是大卫精心的布局。她就像是一个猎物，在浑然不知的情况下，心甘情愿地走进了猎人的圈套，自己被其一切所换来的只是成为一个第三者。面对朱莉的质问，大卫解释自己与妻子早已没了感情，随时都可以组建新的家庭。这样的说辞是多么的讽刺，似乎每一个出轨的人都会用这句话来蒙骗受害者。而神奇的是，这句话总能安抚女孩们的不安。朱莉希望她去跟自己的父母解释，大卫说给她2分钟梳理一下自己的思绪。可等朱莉刚进到家门，大卫就无情地扬长而去。至此，她终于彻底认清了这个虚伪的男人。次日，不死心的朱莉抱着最后一丝幻想找上大卫家，刚好撞见大卫的妻子，对方一眼就看出了女孩的来意。女人丝毫不敢奇怪，
但却惊讶于这次的女孩竟如此年轻。 You're not in the family way, are you? Because that's happened before. Thank God for that. 终于，朱莉的所有幻想瞬间破灭。看见女儿绝望的样子，父亲准备去给大卫点颜色看看。 You're my father again now, are you? Well, what were you when you encouraged me to throw my life away? Silly schoolgirls are always getting seduced by glamorous older men, but what about you two? 迷途知返的女孩找到校长，但校长表示自己给过机会，可惜你没有珍惜，人要对自己的选择付出代价。此刻，朱莉终于明白，事情不能做得太绝。如果当初自己态度好点，或许她现在还有退路。走投无路之下，朱莉找上了曾经以她为豪的老师，没想到老师的房间竟是如此温馨舒适。简单的公寓里装满了她想要的一切，对此朱莉愧疚不已。她为自己曾经的愚昧无知向老师诚恳的道歉。 I was so hoping that's what you were going to say. 往后的日子里，朱莉找回了最初的生活。公交车上有她重拾书本的身影，凌晨的夜灯下有她无数次苦读后崩溃的模样，而那来回徘徊的阳台，见证着她的坚持与努力。终于在这天，本着急上班的父亲却悠悠返回了餐桌。 It is my pleasure to inform you that your application to read English at Oxford has been accepted. 考入牛津大学后，朱莉有了与自己年纪相仿、志同道合的男友，两人商量要一起存钱，同游浪漫美丽的巴黎。就如影片中所说，生活没有捷径，这是一条永恒不变且无比深刻的真理。人生每一丝一毫的成长与进步，都需要无比坚定的信念和脚踏实地的态度，要在岁月的磨砺中去沉淀、去积累、去一步一个脚印的稳步前行，去探寻隐藏在生活深处的价值与意义，去领悟那只有通过辛勤付出与执着坚守后，才能真正收获属于自己的美好馈赠。人生没有弯路，也没有捷径，有的只是自己该走的路。